照片是后来我被 Edmund 赶走前，在他书房发现的。在我们被下药之前 ，Edmund 其实就已经在注意我们了。所以一直都有人在偷看你，难怪有人可以看读书故事，害我们跳进黄河也洗不清。可恶！来，多一个，多一个。好看看，来多一个。这些是谁拍的？我相信就是拍这组照片的人嫁祸给我跟 Ted。那太好了，真相总算水落石出，你也可以拿起你的相机，继续拍你的模特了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吩咐。患难见真情，一点都没错。你是我师傅嘛，我有今天也是你一路来的提拔。有你帮我，我一定会少走很多冤枉路。阿明，你没事吧？阿明，没事。阿明，你不舒服，早点去睡吧，我陪你。哎，这明明是一个坏人，妈女主角还被他骗，笨的真的是。喂，叔叔晚安，外公晚安。晚安。你说傻不傻？傻。是。那个人是干什么的？有免费的水果他都不吃啊！吃也被你说，不吃也被你骂。怎么？你现在是说我霸道吗？哈？没有，哎，看电视。大吉呀，你到底打算什么时候答应 Stanley 的求婚？妈，你不要那么紧张好不好？这个时候我随便他。哎 ，Stanley， 伯父，进来坐啊。Stanley， 那，紧张的人不是我啊。这么紧张，怕娶多老婆啊？佳琪，今晚我和我爸赶去马来西亚，你一起去吧。哇，去马来西亚度蜜月啊？你最近手头紧啊？有子豪的消息。哇，很乖了。哦，这个人，我们上次在那里有见过他。见过。啊，就在那里了，就在那里。当时我就是看到那个人在那里。我跟你说了很多次了，我跟那个女人没有关系，为什么你就这么相信我？你怎么还敢讲啊？你快不要在那边！你这个女人真是不可理喻！我哪里不可理喻？你好不好？你还敢对我？你说出谁？你怪我！我想跟你吵。哎，你干什么？死人呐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你不要跑！
是吧？阿奇呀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你怎么不说话？是啊，有没有找到子豪啊？啊，是啊是啊，有没有孩子的消息啊？啊？没有杰夫的消息。怎么可能 ？Stanley 不是很肯定的说有消息的吗？是虚报。啊？那我们不是白忙一场了？不说了，我去洗澡。哎呀，好歹呀，是生是死也要给我们一个答复嘛，害我又白白紧张一场。你以为只有你一个人失望啊？阿美啊，这一次呢找不到，下一次一定找得到，你不要胡思乱想哦。一心要放学了，我们一起去接他吧。阿姨，你没事吧？啊？你抓着我的手好紧哦。对不起啊。阿姨，我大了，我自己进去啊。你去工作吧。一心。阿姨，你不要担心，我不会不理你的。文丽叔叔说，自从妈咪回来后，我比较亲妈咪，没有考虑到你的感受是不对的。你不要听他乱说，阿姨是不会乱吃妈咪的醋。还有啊，你不要有事没事就到他房间去啊。哦，阿姨，你真的要跟三丽叔叔结婚吗？外婆说你已经收了三丽叔叔的戒指。小孩子不要多事，快，你要迟到了，快去。哦。阿姨，文丽叔叔也是很喜欢你的哦。明天我要嫁给他啦，明天终于嫁给他啦。不对，应该唱高一点。嫁给他啦。喂，很难听啦。哎，人家 Madam 都没有说 I do， 你们以为一定能结成婚啊？多少人还不是临门一脚踢个冲天炮？可是 Madam 收了人家的戒指，你送什么给人家啊？花。没送成。生日礼物。可怜咯，只能够做观众咯。没关系，文丽哥，我们去做观众，喊大声点。喊什么？喊 Go 还是喊 No？ 哎，话又说回来啊，自从 Madam 从马来西亚回来之后，你们两个就各忙各的，零交流。
你该不会是看到 Stanley 向 Madam 求婚就自暴自弃，做不成情侣，连朋友也不想做啊？哎，对了 ，Madam 突然出国，为什么？哎，你跟 Madam 一起住，你应该比较清楚啊，讲来听哎。不告诉你。喂，瑞妮哥说什么？不告诉你。喂，阿梅姐，说嘛。哎呀，做事啊这么巴。没了。哎，我听伯父说你去马来西亚找不到子豪啊，你就不要太失望啊。最多我再帮你去收集资料啊。不用了，我的家事我自己可以处理。还有，不要跟一心乱讲话。我去马来西亚找他爸爸的事，他不知道。你放心，我会有分寸的。今天我会很忙，除非有公事，不然不要找我。妈咪，教师节快到了，这个卡片是要送给老师的，漂亮吗？妈咪，你不舒服啊？没有啊，不信的话你摸摸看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你还发什么呆？快拿药箱来！哦，懂了。啊，你药箱在哪里啊？哎呀，我自己去拿，看着一心拿。一心啊，对不起对不起，妈咪不是故意的，很痛吧啊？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妈咪，你不要哭，我没事的。佳美杀死子豪，这消息到底有多可靠啊？一个人看到或许不能够做准，是一群人看到，而且口供是一致的。难怪那天你回来不敢说出真相。朱明说，姐杀了姐夫之后，自己也受了伤，因为过度惊慌，失足跌入山崖。他怎么那么笨呢？再怎么恨子豪，也不必杀人呢。杀人是要偿命的。唉，真是冤孽。那孩子们呢？是不是跟子豪在一起啊？孩子不是子豪带走的。那他们真的是被人口贩子抓走了？怎么会这样的？为什么不是在子豪的身边？我宁愿是子豪把他们带走的。本来姐夫遇害这件事，我不打算提起。可是今天一心受伤，姐的忧郁状况又越来越严重，我真的很担心。他不会突然不认得我们，攻击自己的家人吧？Stanley 不是说要安排他去见心理医生了吗？总之，姐的情况还不是很稳定，我们就尽量多留意她。至于姐夫，你不会去揭发你姐姐吧？啊？我们就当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姐她会这么做，也是为了保护她自己。如果当时姐夫不倒下，现在我们失去的，可能就是他了。明明是受害者，为什么会变成杀人凶手呢？哎呦，以后啊，厨房的事我来做，这些危险的东西还有瓦斯，哎，你通通都不要碰啊！我会小心的。不怕1万，就怕万一，你就好好休息吧。来来，到客厅去啊，去。
大姐，我们自己一个人看电视啊，这么无聊啊？哎，你应该出去走走，晒晒太阳。不了，我有点累。对了，你最近精神不太好，你还好吧？我没有忧郁症，他们什么都不让我做，说我是病人。江美大姐，其实有没有忧郁都是看个人的。有时候好好的一个人，一直被人家说他有病，没病对反出有病来啦。你放心，我相信你没事。真的？嗯。谢谢你。人跟人之间呢，本来就是要彼此信任，那才健康嘛。哎，对了，我最近研究侦探社那场大火，我跟媒人提过了，可是后来他好像没有跟进哎。你也知道中我的事啊？你记得那件事啊？郑仁义，我有话跟你说，跟我来。哎，我跟江美大姐没有聊过，你懂不懂礼貌？哎，不要这样哎，喂。喂你干什么？这些都是我找的资料。我说过我的家事不用你多事。可是这些都是我的心血，你知道吗？这些本来就是你为了帮我才找的，不是吗？你要这么说也没错。那现在我拿走，算是物归原主，你也完成你该做的。以后请你不要再提起这件事，特别是在我姐面前。为什么？就像你说过，我不想让这件事恶度伤害她。忘记，不见得是件坏事。没错，不开心的事忘记当然是好事。可是孩子呢？你不管了吗？是，我不管了。所以请你也别管，拿捏了吧。Hello。我知道你做过什么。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有人在偷看我们呢。没人啊。是那个话，有人在偷看我们，你不相信我吗？啊？我相信你。你要相信我，我会爱你的。大减价又不是不用钱，需要买这样多东西吗？便宜嘛，能省当然要省了，要不然我怎么样做家里的财政部长啊？啊，靠你那还得了？哎，怎么没有人来帮忙啊？啊，还有这个阿美，平时不要她帮啊，她就抢着帮。一心，夏美，夏美。和你姐不见了。仁义啊，什么事？一心不见了。啊！那我们分头找，来。妈咪，我们要躲到什么时候啊？妈咪，我们回去吧，阿姨会担心的。有人在偷看我们，我们不可以回家的。他是谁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是个坏人。没有人相信我的话，他们都说是我的幻觉。真的是有人在偷看我们的。那我们报警抓他。
不可以报警的。为什么？警察会把妈咪也抓走的。为什么？你又不是坏人。妈咪也不是好人，妈咪不是好人。不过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。你到底在干什么啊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做，大家都很担心的。有人在偷看我们呢。看就看啊，你怕什么？你有没有做什么亏心事？我有对吗？该怎么办？总不能够24小时盯着他，不让他接近医生啊。Stanley 不是建议过，可以送他到心理卫生学院给专人照顾的。我们好不容易才等他回家，总不能够就这样把他送走啊。可是下一次他带着医生去跳楼，或者是拿刀砍人，那该怎么办？阿奇，你说说话呀你！妈，你不要太紧张，姐是不会伤害一心的。她连老公都伤，万一发起疯来，那你还认得一心？你不要自己吓自己好不好？阿美是会好起来的。你们一开始就说她会好，可是到现在记忆没恢复，整个人还怪怪的。你们以为我真的想把她送走吗？她也是我的亲生骨肉，是我的孩子啊！我是怕有一天她会伤了自己的孩子，会痛苦一辈子。要把她送走，其实我也舍不得，我也心疼的。不如这样好不好？我们轮流看着她，最多以后呢，我就少出门跟朋友喝茶好了。好，就这么决定。我从现在开始呢，少去唱卡拉 OK， 哎，不再出去打麻将了。啊！只要我们确保每天都有大人看着他，应该不有事吧？爸，不用了，就让我去吧。姐，这样做对大家都好。子豪的事，我真的是一点都记不得，就是因为完全没有感觉，所以才会害怕。我更害怕让关心我的人受伤。佳美，阿美，爸虽然老了，不过还是有能力照顾自己的女儿。不，你们应该好好享清福才对。就当是完成我的心愿，好吗？阿美，阿美。姐，对不起，你回来了，我都没有好好照顾你，
尽到做妹妹的责任，现在又要把你送走。该道歉的是我是姐姐，应该照顾你才对。可惜，我反而给你添麻烦，连一心也要你帮我照顾。我真的是个失败的姐姐。你不是，你是好姐姐，你是好姐姐，真的。可惜，我都不记得了。我记得的，我都记得的。那好吧，今天晚上你去告诉我，我到底有多好。我们姐妹俩呢，就一直聊到天亮。我一定会记住今晚，而且永远都不会忘记的。怎么了？不喜欢啊？我不要理我，我要妈咪。妈咪生病了，不能留在你身边啊。为什么？妈咪生病了，我更应该要照顾你啊。阿姨，我会好好照顾妈咪的，我不会让她拿危险的东西，我不会让她带我出去，我不会让你们担心的。你们不要送妈咪走。外婆，外公，一心，不是他们要送走妈咪，是妈咪自己要离开的。阿姨，不要让妈咪走，不要让妈咪走。一心，等妈咪病好了，我们再把妈咪接回来，好不好？对啊，一心，你不能因为舍不得妈咪，就这么自私，不让你妈咪好好去休养。妈咪，你要快点好起来，快点回来。我只要每天想着一心，我的病很快就好了。一心啊，如果你想念你妈咪，你可以打电话或者上网啊，你一样可以天天联络你妈咪的。妈咪，可以吗？一心，妈咪该走了。有事找我啊？我想跟你谈谈关于失踪案的事。
我不是说过这件事不要再提了？我知道你的家事不关我的事，但是侦探社那场火，我真的觉得有古怪。我不想知道答案，你也不要告诉我答案。我不信，我认识的周佳琪不会无缘无故就说放弃的。你有事瞒着。侦探社被人放火，你姐夫下落不明，小孩也下落不明，你就这样放弃？那你至少要找到你姐夫问清楚啊！总之，我的私事不用你干涉了。我坦白跟你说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你不想知道真相，我想。有些事情你根本就不明白。我就是不明白，所以我才要弄明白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你突然要放弃，但是我相信艺兴的哥哥和弟弟呢，一定还在等着你。如果他们没有放弃等待，你怎么可以放弃呢？喂 ，Stelia， 你到了。好，我现在出来。根据 Jim 给我的资料，Lucy 是最有动机陷害你的模特儿，再加上他有黑帮大哥撑腰，万一事情出错，他也没有后顾之忧。不可能。Lucy 入行前我们就认识，当年在弟弟上大学，学费不够，我还帮过他。虽然后来大家少联络了，可是我相信 Lucy 不会出卖我。听起来你算是有恩于他，他是不会出卖你的。其实我怀疑是 Janice。我把 Janice。听说 Edmund 本来对他不错，后来因为我，他就被冷落了。好，我叫 Jim 再帮我查一查 Janice。我在 call 你啊。这个死人意呀，乱七八糟，也不会整理一下，白吃白住，哼，真是，唉，哎呦，要死了！妈，什么事啊？来，自己看呐！哎呀，看这个人的真面目吧。这是他的私事，不关我们的事。再说，他的裸照风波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哎呀，你还帮他说话啊？我说的是事实啊。哈，事实是你对他有好感是不是啊？妈，你扯到哪里去了？要不然你怎么迟迟不答应 Stanley 的求婚呢？哈？我还没有心理准备。你千万不要为了仁义这个家伙断送了自己的幸福。妈，你不要胡思乱想好不好？仁义这个人没有什么的，你也知道的。哼，我只知道这个时候啊，他一定是在 KTV 鬼混。他要去唱歌也是他的自由啊。唱歌啊，我才不相信他会那么单纯。给我。你要干什么啦？我打电话给仁义啊，证明我没有冤枉他。妈，你不要那么无聊，电话给我。哎 ，Madam 啊，现在不方便跟你说话，在办事啊。哎，帅哥，你干嘛躲在这里？害羞啊？那是不是啊？
都说他不正经哦，在办事，哼，亏他还说得出口，真是的，唉。我没钱你也要啊？没钱早说啊，浪费老娘时间。还老娘？Madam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昨天你 call 我的时候，我对你那些风流事没兴趣，你不用向我报告的。还有，麻烦你把那些儿童不宜的照片锁起来。你知道的，一心随时会到那间房间拿东西。你翻我的东西，真好心没好报。真正风流快活的人逍遥法外，好心帮人跟拍的人却被人冤枉。对啦，这个世界就是这么不公平的啦！你想说什么？你想听吗？我说了你信吗？不过我还是要说，昨天我看到 Stanley， 重点是不是他一个人，他跟一个辣妹在一起。以他们亲密的程度来说呢，肯定不是普通朋友这么简单。要不是你突然 call 我，我早就拍到证据了。你说完了吗？我本来以为你这个人只是喜欢乱说话。没想到你还恶劣到乱编故事重伤别人。对，我眼睛看到的，嘴巴说的，一向来都是真的，是你自己耳朵听不进去，还说我诬赖。现在被诬赖的人是我。就算是真的，那又关你什么事？反正你也没有损失，不是吗？关我什么事？紧张什么你啊？有必要这样做吗？你也希望 Madam 嫁得好，对吗？希望目标不要出现。不用念了，目标出现。喂，要去哪里啊？去谈谈啊。谈？你不是说只是要跟拍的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万一我们一言不合打起来，记得帮我叫救护车。喂。Hello， Stanley。这么巧？是啊。哎，今天这么早又来找小姐了？你真幽默。我是来谈生意的。哦，是吗？你好像不相信。你的话能信吗？哎，人家说啊，生意人最狡猾了。他们也是为了生存。可是你最好不要用这套放在感情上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就开门见山吧。Madam 是个好女人，你们复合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我也希望能看到 Madam 嫁给一个好男人。了解。有些事错了一次就很难回头了。你自己做过什么事，你自己明白。我完全不明白你到底想说什么。事情抖出来对大家都没有好处的。如果你希望我帮你保守这个秘密的话，对 Madam 好一点。I am watching you。我都不知道为什么你们这些小孩这么喜欢吃快餐。哎，当然也喜欢吃啊，你不喜欢吃吗？喜欢，我很喜欢。最重要，你要吃得开心就好啊。今天你最大，哎，吃完了要去哪里玩啊？去看电影，去看最新上映的卡通。看卡通？不要啦。哎，去动物园，你不是很喜欢看老虎的吗？OK， 好啦，啊，看卡通就看卡通，你最大嘛，都说了啊。Yes， 上网找一下，看几点有的看。
你要看自己查。啊，我没带手机嘛。一起啊，叔叔出去一下，你吃完了在这里等我啊，不要乱跑啊。两位，请问一下，你们有没有看到一个小女孩，刚才就坐在这里的，大概这么高？没有啊。没有。没有。好，谢谢啊。不好意思，我想请问你一下，里面有没有一个小女孩，穿灰白色线条的 T 恤，紫色的裙子，大概这么高，8岁？哦，里面都没有人呢。先生，有没有看那个小女孩，穿灰白色线条 T 恤，浅紫色的裙子，8岁，大概这么高？好像没有哎。你确定吗？没有。谢谢。先生，有没有看那个小女孩，穿灰白色的线条的 T 恤，紫色的裙子，这么高，8岁？没有。小姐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小女孩啊？穿灰白色线条 T 恤，紫色裙子，这么高，8岁？哦，没看到。没有啊？对。没有怎么办？先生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小女孩啊？穿灰白色线条的 T 恤，紫色裙子，这么高，8岁？没有。看那个小女孩，灰白色线条，你看那个小女孩，穿灰白色，紫色裙子，这么高，8岁？没有。穿灰白色，紫色裙子，这么高，8岁？没有。的就怪我太自我，当你不听我的，有理由很多。爱情像石头，会摩擦起我，热的争吵，冰冷的不懂，把我的想要来回颤抖。松松，其实微笑里。
山火，拥抱的温柔，来回颤抖。